大家好，这是我们第二章的第六节课的内容。那么我们还是会继续来介绍，我们这个课程里面所涉及到的科研热点。这一次呢，我们会把最后的四个科研热点呢，给大家简单的介绍完啊。第十七个科研热点说的是氧化应激啊，氧化应激或者我们叫做氧化胁迫啊，氧化压力等等。指的是呢，其实是体内的氧化和抗氧化的作用是相互平衡的，或者是说氧化还原啊。那我们以前的时候学化学的时候都学过氧化还原反应。那么失衡以后呢，大家就知道它会产生非常多的氧化自由基，而且呢，这个氧化自由基呢，它的作用是比较强烈的啊，它会影响的非常多的像细胞大分子啊，比如说像我们的蛋白。还有呢，像核酸，比如说像 DNA 啊，包括 RNA 的整个它的稳定性啊，影响它们的包括蛋白的很多结构，导致它的变化。那么变化以后呢，就会导致我们的疾病的发展过程，比如说跟很多衰老啊，包括很多疾病等等都是有相关的。这里面呢，我们给出来的这张图呢是现在已知的啊氧化应激啊，特别是以活性氧自由基啊这个为中心的，它们可能跟哪些功能包括很多蛋白啊是有相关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比如说像这种蛋白的聚合物啊，蛋白的聚合物包括蛋白的结构啊，包括 RNA 它本身的一些代谢异常啊等等啊，还有像这种线粒体，比如说线粒体的功能异常有可能会受到影响等等，包括很多其他的这样的一个正常的啊细胞的一个生理以及代谢的过程。那么这一个氧化应激呢，其实大家做了非常做的时间是非常长的。既然这么长的时间呢，我们介绍氧化应激呢，就可以从不同的一些新的科研热点进行结合啊，比如说细胞的自噬啊，包括比如说细胞的交往啊等等。那么既然影响到蛋白的折叠，那么我们也可以从蛋白折叠这个角度，包括 RNA 啊或者说 DNA 它本身的一些代谢异常啊，包括线粒体它本身的一些功能等等啊，从这些角度呢，从氧化应激这个方向进一步的做解释。我们在后面的课程里面会单独拿出几篇文章来为大家做这方面的介绍。再往下呢，我们看的一个热点叫做调节性 T 细胞啊，这是一类呢，大家看一下，它是体内控制自身免疫反应的 T 细胞的一类亚群啊，早期呢叫做抑制性的 T 细胞啊，因为调节性 T 细胞呢，它在免疫里面呢，主要是发挥免疫抑制这样的一个作用啊，因为我们知道，免疫其实最关键的一个核心的点呢，在于平衡啊，那你免疫能力非常强会治病，反应免疫能力特别弱也会治病，所以呢就在一个平衡。调节性 T 细胞呢在免疫抑制方面呢起到一个非常关键的作用，也是这几年呢或者是说其实做了时间倒是比较长了一直比较热的一个科研热点。从它的来源上来说呢，一般调节性 T 细胞呢 Treg 啊 Treg 我们叫它也可以分为两类，一类呢是天然产生的，还有一类呢是诱导产生的。那么我们看一下Treg 包括一些其他类型的TH 啊 T 辅助细胞啊，包括 TH1 TH2 还有呢 TH17 这几类呢是现在大家做的非常多的一类科研的热点。那么它本身呢，它是由naive 啊幼稚 T 细胞它分化而来的。在这个过程中呢 DC 啊 DC 细胞树突状细胞呢，它会递呈抗原啊，递呈抗原给通过 TCR 然后呢递呈给 T 细胞，然后呢进一步的被一些不同的炎症因子啊，比如说白介十二呢诱导 naive T 细胞呢，它会分化成 TH1 细胞啊 TH1， 然后呢白介四呢它会诱导分化为 TH2， 然后 TGF beta 呢分化为 Treg， 还有呢 TGF beta 再加上白介六啊，再加上白介六呢，它会分化成 TH17。那么这四类不同的细胞，大家看到它后面这里面给出来的这些关键的一些分子呢，都是跟这一类细胞有关的，非常明星的或者大家已经非常认可的这一类的分子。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过程啊，初始 T 细胞呢在接受抗原刺激在不同的条件下呢分化成不同的 T 细胞，然后具体大家要记一下几个关键的点啊。那么这一些呢对于做免疫学特别是以 Treg 啊或者说呢TH 细胞为主要研究对象的研究以这样的一个
背景下呢，大家还是要记清楚啊，记清楚，这是一个基本的一个知识。那么白介四啊，白介四是分化为 TH2， 然后呢在 TGF 贝塔大家看到这是TREG， 然后呢共存在下呢分化为我们的 TH17 啊，那么 TH17 呢它是分泌白介6啊，分泌白介17。我们看一下几个关键的点啊，然后呢 TH1 TH2 还有 TREG 它们的发育呢分别受到转录因子，这个地方大家一定要记清楚啊，分别受到啊转录因子 T beta， 还有呢GATA3 啊，还有 FOXP3， 也就是说 TH1 是 T beta， 然后呢 TH2 呢是 GATA3， 还有呢TREG 呢是 FOXP3 啊，这些都是转录因子受到它们的特异性的调控。我们前面在介绍转录因子的时候呢也说过，那么有一类的转录因子呢它们是在某些特殊的条件下，然后呢特异性的时空特异性的表达，从而呢发挥功能的。那么我们前面说到 TH1 TH2 还有呢 TREG， 它们在前面我们说的白介4啊白介12还有我们的TGF beta 啊，在它们的诱导下呢啊会不断的分化啊，就前面分化为这几类的细胞啊。那么分化为这类几类的细胞，在它们的下游啊下游的时候，就是这些关键的转录因子。因为转录因子呢是整个我们研究里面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科研的出发点，大家呢记住这一些呢，以后在设计很多课题的时候啊，比如说 TREG 和很多细胞它们之间平衡的时候，就可以从这些转录因子的角度来设计一些课题。那么在有进一步的研究里面啊，大家看到 TREG 跟 TH17 它的分化里面呢也是有一个平衡的。前面我们说呢TGF beta 呢可以单独诱导啊为 TREG 啊，就naive T 细胞呢分化为 TREG， 但是在白介6共同存在下呢，那么它会进一步的啊就会分化为 TH17 细胞，所以呢白介6实际上是抑制了 TREG 啊，就是它这个细胞的分化。这个呢也比较好理解啊，分别在正常和比如说炎症啊或者感染条件下呢，那么正常条件下我们需要维持正常的免疫系统，不能出现太强的免疫，否则呢就会出现一些自身的一些免疫病。这个时候呢 TREG 它本身的表达是比较高的啊，那么这个时候像自身免疫系统会产生 TGF beta 啊，那么抑制啊效用体细胞的增殖啊，诱导 TREG 的表达。但是呢当炎症啊或者是说感染的条件下呢，白介6大量产生，那么抑制了 TREG 的表达，所以呢就会与 TGF beta 呢共同诱导 TH17 细胞的分化。那么我们 TH17 细胞分化以后呢，就会分泌一些比如说白介17啊等等这样的炎症因子。好，那么我们第十八个科研热点呢就介绍到这里。接下来呢我们看第十九个 RNA 的甲基化。 RNA 的甲基化呢是指 RNA 呢甲基化酶啊修饰酶的介导下啊，这是我们前面说过的工具酶啊， RNA 甲基化修饰酶是工具酶，在这些酶的介导下呢，在核苷酸上添加甲基的过程啊，其实定义呢非常简单。那么最常见的 RNA 甲基化修饰是 MLA 啊，也就是说在腺苷酸啊，腺苷酸是 A 啊，腺苷酸的第六位上面啊给它加上一个甲基 M 啊，就是甲基。还有一类呢叫做腺苷化的一个修饰啊，腺苷化的修饰。因为甲基化呢其实它作为细胞里面甲基啊作为一个非常常见的一个基团，在包括比如说像核酸啊，我们知道像 DNA 也会被甲基化，还有呢我们前面说过的比如说 DNA 的像胞密定上等等它都会甲基化，然后呢还有呢像 RNA 上面啊也会甲基化，还有呢就是蛋白，比如说我们前面在介绍组蛋白修饰的时候也介绍过RNA 的甲基化。那么为什么把 RNA 甲基化单独提出来呢？是因为近几年呢RNA 甲基化呢确实是一个新的非常非常热的一个科研热点，在很多高分文章上面呢出现的频率也非常多。那么这是它的一个具体过程，大家看一下，这是原先的非甲基化的一条 RNA 啊，这是它的甲基化的一个位点是腺苷酸。那么它在这样的一些蛋白啊，包括甲基本身的一些供体叫 SAM 啊，那么在它的供体它提供一个甲基呢，在这些蛋白的作用下啊，然后呢在
RNA 的这个单链上面，比如说 A 上面啊，给它添加一个甲基，那么这个甲基化修饰的过程就完成了。这里面我们要看一下有几类关键的分子啊，大家看到像 metal 三啊、metal 四，还有呢 WTAP。这些呢，这刚才说的呢，这三类分子啊，我们把它叫做 writer 啊，也就是说写入者啊，什么意思呢？就是把原先的甲基化，它没有甲基化啊，这样的一条 RNA 呢，我们把它啊，把这个甲基呢给它加上去啊，就相当于写上去，这是这一类的分子。那么反过来说呢，还有一类分子跟它们的作用是相反的啊，也就是说已经甲基化的这样的一些 RNA 呢，我要给它去掉啊，去掉。那么这个我们叫做擦除者啊，擦除者或者叫去除者啊。那么擦除者呢，像这样的蛋白叫 FTO 啊，比如说像 ALKBH5 呀等等啊，这些蛋白呢，它的作用是跟写入者作用是相反的。所以说呢 ，RNA 甲基化跟 DNA 的甲基化一样，包括跟蛋白的甲基化，或者说呢其他的一些修饰一样，它是一个动态的一个平衡。那么这是两个中间的两类关键的蛋白。还有一类呢，就是当 RNA 它被甲基化以后，那么甲基化的信号呢，它要被传递出去，那么这个我们叫做阅读者或者说信号传递者。因为我们知道我们这里面说的 RNA 呢， RNA 的类型是非常多的啊，比如说像 mRNA 啊，或者是这种非编码的 RNA， 甚至像一些核糖体 RNA 啊等等，那么都可以发生RNA 的甲基化修饰。比如说当 microRNA， 我们前面介绍 microRNA 成熟过程中呢，有一个 pre 啊 microRNA， 还有呢像 pre microRNA， 那么在 microRNA 成熟过程中呢，我们当时说它要经过 Drosha 还有呢 Dicer 各个酶进行切割。那么当 RNA 甲基化发生以后呢，这个过程啊，就是 microRNA 它整个的成熟过程有可能会受到影响。那比如说它识别的位点啊会出现异常，或者是说呢识别的效率会出现高低的变化，这样呢就会影响到 microRNA 它本身的成熟过程。比如说某一类的 microRNA 呢，它表达量一下上去了，那么原因就是因为比如说某些酶啊发生了一些变化，那么导致的它整个的成熟过程啊出现异常。那么这是对 microRNA 来说，当然呢更多的比如说大家比较熟悉的 mRNA 信使 RNA， 那么它信使 RNA 上面也有可能会被甲基化的修饰。那么甲基化修饰以后呢，通过这样的一个阅读者啊，像这样的一些蛋白结合，那么反馈出来呢，就会影响到比如说 mRNA 的它的成熟啊，比如说它的剪接过程啊，比如说像它的就前面我们说过的可变剪接啊，或者是呢比如说 mRNA 它本身的一些翻译啊等等，包括 mRNA 本身它的一些降解过程啊，都有可能会因为甲基化的修饰来产生影响。所以呢总体来说这三类分子是大家做的现在研究的 RNA 甲基化做的非常多的这三类分子。怎么做呢？因为现在的 RNA 甲基化呢，它是一个非常新的啊这么这一个科研热点。那么已经知道的前面我们说的这种写入者包括擦除者，以及呢像 reader 啊这种阅读者啊读取者，他们呢在很多疾病的中的一个角色其实是还不知道。那么对我们来说，如果是刚刚开始一个课题呢，可以主要围绕这些已经鉴定过的一些新的就像这样的一些蛋白来展开工作。那么如果你发现这样的一些蛋白它在我们的疾病中是高表达的，那么你下一步可能就要做的呢是要看一看在整个的 RNA 水平你看一下，因为这样的一些关键的一些酶呢它变化有这样的一个变化了，那么它的 RNA 甲基化的修饰是不是有异常。那么如果是找到相应的 RNA 的甲基化修饰异常呢，你可以再检测一下 RNA 甲基化它 RNA 的本身表达上面有没有异常。那么如果是有一类的分子比如说有一类的 RNA microRNA 也好，或者说呢 mRNA 也好，它们本身的比如说发生了甲基化，而且呢它的表达的变化出现了异常，那么我们就可以尝试从 RNA 甲基化的这个角度来解释RNA 的表达异常就是有这样的一个思路。现在做的很多文章都是非常高的高分文章，后面的时候呢我们会单独把这一部分拿出来给大家呢看一下相关的文章，还有呢为大家做一些思路上面的一起探讨。好，那么最后一个热点呢叫做肿瘤微环境肿瘤环境是一个比较大的概念它跟
肿瘤的发生发展啊等等，包括肿瘤的耐药等等啊，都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关系。以前的时候呢，其实大家做了非常长的时间，大家一直在做肿瘤细胞本身的一个情况。那么肿瘤细胞本身呢，当然像肿瘤细胞比如说它本身的一个恶性增殖啊等等，那么这些表型肯定是跟肿瘤的发生发展是有关的。后来呢，大家随着研究的深入发现，在肿瘤本身它的发生过程中呢，除了肿瘤细胞本身的一些变化以外，它周围的环境的这样的一个因素呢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呢，肿瘤环境前面我们说过啊，那其实大家想一想，一个比如说实体瘤，它里面的这样的一个瘤块啊，它里面的成分是非常复杂的啊，比如说像各种各样的基质细胞啊，比如这里面我们介绍的以肿瘤相关的成纤维细胞啊 KEF 细胞为例。那么 KEF 细胞呢是肿瘤环境的一个主要的基质细胞，它主要呢不仅是帮肿瘤的生长啊提供土壤，而且呢 KEF 细胞本身还可以通过旁分泌的方式啊，比如说分泌很多的因子啊，然后呢跟肿瘤细胞它们两个之间呢产生这样的一个对话，或者是呢互相作用。那么当然呢，像 KEF 呢也可以跟肿瘤环境里面其他的细胞发生相互作用。那么我们知道肿瘤环境里面也还有很多的，比如说像这种免疫的细胞啊，或者是比如说像像这种巨噬细胞呀等等啊 MDSC 啊等等。那么既然跟其他的细胞相互作用，那么免疫我们知道肿瘤免疫是一个肿瘤发生的，也是一个我们研究肿瘤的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方向。那么肿瘤胃环境里面这么复杂的一个结构啊，包括前面我们说的这是细胞的类型，那么其实还是有很多其他的，比如说炎性的环境啊，包括酸性的环境啊，或者是说大家做了这么长时间的，比如说像缺氧啊，缺氧也是一个肿瘤环境的因素，这些呢都是除了细胞啊细胞以外的这种理化的这种因素，都是肿瘤环境的一个范畴。当我们能够更全面的揭示啊，比如说以 KEF 为例的肿瘤微环境的里面的一些细胞呀，或者更多的因素在肿瘤发生发展过程中的一个作用的时候呢，我们就有可能针对以 KEF 啊或者一些其他的这样的一些细胞呢为靶点来设计更多的干预的措施。好，那么下面这张图呢，我们给出来的是旁分泌的这样的一个方式啊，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自分泌比较简单啊，也就是说比如说某一种类型的细胞它会自己分泌一些因子啊，那么这些因子呢能够反过来呢同样影响到自己本身细胞的一些表型啊等等。那么旁分泌呢，这里面就涉及到两类细胞啊，两类细胞，比如说一类呢是肿瘤细胞，还有一类呢是KEF 细胞。这两类细胞呢，它们可以通过分泌，比如说像一些分泌性的蛋白啊，甚至像分泌一些胞外的囊泡啊，囊泡也就是我们说的外泌体，那么进行相互的调控或者是说通讯啊。我们可以举个例子啊，比如说像 KEF 细胞，假如这一个是 KEF 细胞，那它有可能分泌出来的外泌体啊，或者叫囊泡，我们前面介绍胞外囊泡或者外泌体的时候呢，我们说过，那么像胞外囊泡里面呢，它会有很多的蛋白，还有呢包括很多的核酸，比如说像 DNA 啊，包括 RNA 啊， RNA 里面呢比如说 microRNA 啊，像 link RNA 环状 RNA 等等都有。那如果是外泌体呢，包含了这些 RNA 的外泌体呢，它通过 KEF 细胞分泌出来，它就可以进入到肿瘤细胞里面。那么比如说 microRNA 它进入到肿瘤细胞以后呢，它可以通过调节肿瘤细胞的很多靶心的表达等等来影响到肿瘤细胞本身的表型。反过来说呢，肿瘤细胞本身呢又可以分泌一些其他的一些因子啊，比如说它有可能直接分泌蛋白，也有可能是包裹到外泌体里面，然后呢会影响到成纤维细胞它本身的一个表型。所以呢，这是一个比较热的啊科研热点里面，像可以把我们要做的微环境还有外泌体，包括外泌体里面的一些非编码的 RNA， 比如说像环状 RNA 或者说 link RNA 等等，把它们一起结合起来来设计一个课题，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想法。那这里面给出来的呢，是我们以 KEF 啊肿瘤相关的成纤维细胞为中心的，它可能跟胃环境里面哪一些相关的一些细胞啊，包括很多的它们之间相互对话啊，对话的一个
简单的一个图，大家看到这里面包括内皮细胞啊，那么有可能影响它们的血管生成啊，包括一些炎性的细胞啊，包括这种生长因子，那么它会有可能会直接影响到肿瘤细胞啊，包括像这种免疫细胞啊、脂肪细胞等等。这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框架。对我们来说，虽然这个肿瘤环境它的概念是非常就它里面的东西是非常复杂，那么从设计课题的角度来说呢，大家还是要尽量选一个角度啊，比如说我们就做 CAF 和肿瘤细胞它们两个之间的互作啊，或者是说你做其他的啊一些细胞跟肿瘤细胞的互作，那么否则的时候呢，故事会讲得非常复杂，那么非常复杂的这个你是 hold 不住的啊，对大家来说非常难的一个题。好，那么整个的二十个科研热点呢，我们就介绍到这里。这二十个科研热点介绍呢，不是为了说让大家对这些热点呢有多么深刻的理解啊，就是因为我们整个的后面的课程在介绍的时候，前面的这二十个科研热点呢都会碰到，所以呢难度相对来说，如果以前没有接触呢，会非常非常的大，所以呢我们前面专门呢为大家来加上了这一部分的内容。那么我们课程录的时候呢分成几个章节，大家呢可以分别的时候呢分别来看一下，因为从后面开始呢我们就开始介绍选题这一个方向了。选题的时候呢我们会从四个角度来给大家做介绍。好，那么我们在下一节课呢我们来介绍选题的时候大家再继续沟通。好，感谢大家的观看。